你有没有觉得自己的车油耗越来越高，发动机越来越抖，甚至还开始冒蓝烟烧机油？明明自己很爱惜车辆啊，为什么还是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呢？说白了就是发动机没有保护好，得了慢性病了。今天继续我们边缘动力系列第17期，发动机状态变差的隐形问题。发动机那是全车里边最精密也是最拼命的部件了，配气机构、正时链条、活塞、轴承，每天都在高温高压下高速转动，零部件之间的摩擦更是以亿次来计算的。但是可怕的不是它运转的多，而是它很多时候都在裸奔。比如冷启动，发动机要快速从静止到高转，如果油膜没有及时覆盖，活塞就会干磨，久而久之就会形成积碳、烧机油，甚至是拉杆。再比如说起步发闷，可能是链条一直在高频启停当中磨损拉长，然后出现跳齿，让整个配气节奏全乱套，动力输出紊乱。很多人看到这类问题啊，会下意识的觉得是发动机老了吧，但是真相是润滑不到位。如果说你用的是嘉实多磁护，你就会发现什么烧机油、一响一抖、冷启动干磨，通通都不存在的。磁护的吸附、锁合、强力保护技术，能够将磁性分子直接就焊在发动机零件上。停车时油膜是纹丝不动啊，启动瞬间零延迟保护。那活塞环和缸壁还没来得及亲密接触呢，就被一层超强油膜给隔开了。这操作烧机油，它能有机会吗？而怠速抖就像是开车过减速带不踩刹车，普通机油呢是薄纸垫轮胎，硬碰硬当然抖啊。而磁护呢则像是一个强有力的磁铁，让链条运行始终贴合不松动，从而提升整套系统的节奏稳定性，减少异响和抖动感。开起来呢主打的就是一个平稳丝滑。咱说修车厂啊最爱你用普通机油了，因为每一次冷启动干磨3秒就相当于白开200公里啊。但是磁护让干磨时间缩短90%，真正的做到未启动先保护。同样是开5年啊，你的发动机磨损比别人要少一半。看到了这儿了，咱说花几百块钱买好机油，还是花上几千上万块去大修发动机？答案已经很明显了，用嘉实多磁护，不烧机油，不抖车，无死角保护，开着省心，卖车都能多卖2万块啊！咱说一辆车的价值从来不在于它的配置有多高，动力有多强，而是开了3-5年之后，它还能不能像第一天那样顺，那样稳。说到底，真正延长发动机寿命的不是你修了什么，而是你提前保护了什么。养车这件事啊，做的再多，不如早一步选对机油，毕竟10年不大修才是真省钱呐。